这是我用过最棒的 AI 投影机，旅行、露营、家用首选必备。Hello， 我是阿肥，今天要来介绍的是Yebber T2 Plus 。不是，怎么现在什么都要跟 AI 扯上边？看腻了这些照本宣科的规格开箱。阿肥今天来跟你们分享的是我实际使用1个多月以上的心得，并且呢会针对它旅行、露营、家用的这3部分来重点分享。在国内旅行的时候 ，Yebber T2 Plus 它不仅仅只有投影的功能，我可以把它当作是音响一样，期待着到处走。我可以把它放在车上，可以把它放在饭店里面，透过蓝牙或是 USB 的连接，我就可以把它当成是随身的音响来使用。通常在一体式的投影机设计当中，阿肥自己在使用的时候，我都会把它连上音响来使用。这一台是目前为止唯一一台阿肥觉得不需要额外连接音响，你就会觉得它的音质相当的不错。而它的喇叭是采用2颗总共16瓦的 JBL 立体声喇叭。这一组的 JBL 喇叭是我试过这一种一体式的投影机当中，它的声音效果最好的一台。不要说在饭店或者在车上使用啊，阿肥直接把它拿到运动场测试给你们看。这个声音是不是非常的清晰嘹亮？然后阿肥退后20步，大约间隔一个操场跑道宽的这个距离。这个声音我只能说也算是相对清晰的，而它本身自带电池的设计，官方是宣称18到20个小时的这个纯音响续航能力。那阿肥自己实测呢，纯音响的部分播放12个小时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还是有电的状态，所以它算是一个相当适合携带出去旅行使用的一台投影机。说到适合旅行，在这个镜头的部分，你们看到这个地方，它有设计专用的镜头盖，让我们在出去外面旅行的时候，我可以直接提着这个手把，我就把它丢在车上，我不需要担心说我还要买一个硬壳保护它，怕东西去撞伤了镜头，撞破了镜头。之前啊，阿肥在露营的时候，阿肥还没有买这个露营的专用支架的时候呢，因为露营椅通常都偏矮，所以下面呢会垫一个科技海绵啊，或者垫一个硬块把它这样垫高。我相信有用过吸带式投影机的朋友都知道这一点。它的手把呢，在你需要底下有支撑的时候，它可以充当一个垫高的角色，而且这个地方是一个橡皮垫，所以它是有止滑的功能。不得不说，他团队在这个设计上面是相当的用心，并且我们在露营的时候，其实也很在意它的流明。它有550的流明，官方是宣称在5公尺以内使用是没有任何的问题。而阿肥就是白目的，我拿去射我老家对面的大楼。我老家距离那栋大楼大概有150公尺的距离，然后我直接对着它射，你们看。它的这个画面居然它的黑白的这个调整框射到了那栋大楼上面，虽然不是很明显，但是150公尺的距离，你们就知道它这一台的流明到底有多高了。最后就是要说它家用的部分到底 AI 在哪里？这台有自动对焦的功能，还有自动梯形的功能，在你摆放后，它就会自动进入黑白的方框进行对焦调整。而在设定的地方，如果你把自动避障打开，
自动避障是什么？难道跟这个空拍机一样，它会闪来闪去吗？没有错，它的画面会自动去侦测它有没有碰到障碍物，让你是直接投射在一个平面上面。除此之外呢，它上方有 NFC 的功能，它可以拿来干嘛？刷卡？没有了，它可以拿来用手机直连来进行 APP 上面的投影，当做遥控器来操控它。这一点我是觉得相当的方便。那在配置上面啊，刚才有说到它有配置 JBL 喇叭嘛，除此之外呢，它还有杜比的全景声。但官网上面是标这个杜比音效，不过它是有支援杜比全景声的，它可以在相同的条件底下，并且在你家设备资源的情况，提供给你3D 音效的情境。并且阿肥之前常常觉得这种一体式小机型的投影机，常常会因为它的散热的关系，导致它的这个风扇的风噪声音过大，这样其实非常的影响我们自己的观影的体验。而 Yebba 这一台呢，可以因应你自己的使用环境来调整风扇需不需要静音。在我自己的实测当中，风扇未开启静音的时候，大约是在40到50分贝之间。打开静音之后呢，风扇的声音下降到了25到30分贝之间。以百分比来说啊，这个分贝数降了将近有100%，真的是差异非常的大。这台 Yebba T2 Plus 阿肥在同类型的产品当中，我会给它95分。它有 JBL 喇叭，这个声音呢，真的是在统计区当中几乎找不到任何对手，跟其他产品啊有段落上的差距。在产品的设计上面，它有这个360度的把手的设计，还有专用的这个镜头的保护盖。让人是觉得它在设计这方面是相当的用心，并且阿肥自己的实测，它自带电池的设计，在音响播放上面可以达到12个小时以上的续航。投影机的这个影像跟音响，它也能有2个小时稳定播放的这个能力。所以你在使用上面看完一部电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最后面它本身的系统结合了 Google TV， 所以你可以收看有认证的 Netflix、YouTube 这一些等等的串流影音节目。除此之外呢，你也可以透过后面的 HDMI 去连接一般的电视和 PS5、Switch 这一些需要透过 HDMI 投影的设备来使用。你们可以看到实际游玩的这个片段，它的画面显色效果非常好。你在游戏游玩的时候，你并不会觉得那种白化的感觉，你在玩游戏上面呢，会觉得更加的沉浸。所以在整体的使用上面，阿肥对于 Yebba 的这些设计啊，对我来说啦，我会觉得它是一机传3代，人手机还在。对于阿肥来说是一个一机多用途的存在，但我觉得啊，只要是产品设计就很难避免掉一些小缺点。原因是啊，它已经设计了 HDMI ARC， 也设计了这个 Audio Out， 但你为什么不多加一个光纤输出呢？像阿肥家里其实是有支援光纤的这一种扩大机设备，我就可以直接连接这一台投影机当成我的随身 KTV 来使用。所以啊，这一点就是我觉得它有点小可惜的地方。好了，影片的最后 ，Yebba T2 Plus 是一台我觉得值得推荐你们入手，并且不会后悔的一台一体式的吸带型投影机。这影片就到这边啦。等一下回来一下，忘记讲了，这一台呢，阿肥会跟他们合作团购，因为我觉得遇到好用、很推荐你们的产品，阿肥就会尝试的去跟他们合作团购啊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参考一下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追踪我的 IGFB， 每周1、2、3、4、5、6日晚上6点都有可能会上片。我是阿肥，欢迎你们 ，See you later， 拜拜。用心去感受真实的体验，每一个瞬间都有不同画面，鼓声的旋律在耳边响起。
跟着阿飞走梦想无限的